我是曾英杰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台北股市现货以及八月期指今天出现了一段震荡走低的盘势，中场现货下跌了40几点，八月期指则下跌了51点。我们先来复习一下整个八月期指今天的当冲走势图。今天整个八月期指也呈现一个震荡走低的盘势，我们来复习两个关键的转折点。首先，我们看到最高点叫11007，在9点54分的时候出现。最低价10937，在12点21分的时候出现。那今天的行情呢，其实并没有很大，只有70点的这样一个区间。虽然说今天的行情只有70点的区间，可是我相信，在今天的行情里面，还是有很多投资朋友呢，在盘中呢冲来冲去。其实，在这个期货市场里面，冲来冲去的人真的是很多。那为什么会有人喜欢在期货的当冲市场里面冲来冲去呢？因为他们不知道明确的方向嘛。因为他们不知道明确的转折嘛，所以只好用猜的。这个就是一般散户的一个操作的方式。然而，事实上，操作棋子真的需要猜吗？我认为完全不需要猜。你只要用对方法，只要用对方法，拥有正确的方法，操作棋子你完完全全都不需要猜，你就可以赢得很轻松。老师，那到底什么方法是正确的方法？其实呢，这张字卡我相信我也讲过很多遍了。我说棋子当中，你只要掌握到赢家心法，你就可以赢得非常的轻松。那什么是棋子当中的赢家心法？其实我讲过了嘛，两件事情把它做好就可以了。第一个叫方向不能错，第二个叫做转折要掌握。你只要多空方向都搞对了，没有弄错，高低转折嘞，同时也掌握到了。每一天的棋子嘞，你完全不需要猜测就可以做得很轻松。那我们举一个例来说，像今天这个行情，我说了第一个多空方向不能错之外，为什么高低转折要掌握？我们来举一个例子好了，比如说像今天这个开完盘之后，你说会不会有人去做多？一定有人做多的嘛。那做多一定错吗？不一定错，做多其实也不一定错，做多也许还能够赚到钱。为什么？如果你在今天一开盘做多的话，能够知道高点转折，是不是一样可以赚一段上去？没有错吧？所以我这里为什么要写多空方向不能错之外，你的高低转折要掌握？就像今天，如果你早上跑去做多，但是你掌握到了这个高点转折的话，你的多单还是可以做啊，对不对？那掌握到这个高点转折之后，当然还是可以放空下来嘛。所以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，今天曾老师是如何带领会员朋友实际的来当冲操作。那在这个地方，如果你真的做不到赢家心法的话，我再讲一遍，请你把我的扣讯以及我这一套仙人指路的智慧版通通把它给带走，你就可以成为市场上的赢家了。真的还假的？老师，你今天怎么操作的？首先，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件事情。我说棋子当中赢家心法，第一件事情就是多空方向，你绝对不能弄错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今天早上我们的多空方向是站在多方还是空方？来，首先8点48分，开盘3分钟的时候，我告诉会员朋友，今天呢市价多，来，请拉近。市价多，八月棋子的报价在10979附近，收讯之后不管价位多少，给他市价做多，至少怎样两口大台子。好。这是今天早上8点48分24秒，全体会员朋友的一个讯息哦。这是我们全体会员的一个讯息哦。我们今天早上一开盘，在10979多单进场，至少两口大台子。好，现在重点来了。我相信今天早上跑去做多的人，绝对不是只有曾英杰，还有曾英杰的会员。我相信也有很多人呢，今天早上呢跑去做多。可是现在问题来了，今天早上做多呢，其实并没有错。如果说你在这个地方不晓得要跑的话，那当然就会错。所以现在关键的重点就是早上做多，我相信很多人跟曾老师一样。可是重点是能不能在这个地方全身而退，能不能事先的知道这里是高点，把多单停利掉，这个是一个很关键的重点。所以我经常在电视上告诉大家，除了方向要弄对之外，你的转折也要掌握。那问题来了，这个转折点到底要怎么事先掌握？很简单，我再讲一遍，你只要拥有我们的仙人指路的智慧版的话，你绝对可以掌握到转折。为什么？来，我们来看一下方向到底要如何结合转折？很简单，方向如果是做多的时候，你的停利点就是参考仙人指路的压力点；那方向呢是做空的时候，你的停利点就是参考仙人指路的支撑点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曾英姐有没有告诉全部的会员今天的转折点到哪在哪里？一定有。来，各位，你只要是我的会员朋友，在今天早上一开盘8点45分38秒，我一定会给你这一通讯息。今天市价多单的短线压力停利点就在11006。我相信如果你今天在今天8点45分能够看到这个转折点11006的话，我相信你今天的多单绝对可以很顺利的出在高点。而这样的一个转折点，我相信就是你所需要的资讯。
我说操作棋子你到底需要什么资讯，不是模棱两可的解盘资讯，而是能够带你实战赚钱的一个资讯。就像今天我们有没有带会员朋友实战，有啊，我们今天就带会员朋友实战做多啊，而且在做多之前我们甚至于还事先的告诉会员朋友多单停利点在11006，结果你可以发现到今天的最高点只有来到11007，而且是在9:54的时候出现，也就是说我们一开盘跑去做多，其实在8:45的时候我们的会员朋友就已经知道多单要在11006做一个停利的动作。那空单呢？空单也有啊，空单的停利点在哪里？在10933。我说这是今天早上8:45:38我们全部会员的一个讯息，多单停利点叫11006，9:54出现11007。那我有没有叫会员朋友多单停利？绝对有。来，我们再来看一下，8:51哦，我提醒我们的会员朋友哦，市价多单你不管成交价位多少，我们今天建议短线操作11006停利出场。是不是有建议会员在11006停利出场？有嘛，而且时间在8:51嘛，来到9:54刚好穿价一点成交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建议多单11006停利出场，10979做多嘛，这是今天早上的市价多单嘛，11006出场两口涨了54点。那你一定问曾老师，老师你这个点真的很精准，跟今天的最高点只有差一点，你的依据是什么？我的依据绝对不是靠猜的，我带会员朋友不能猜，因为这是会员朋友的潜在输赢，所以我的任何一笔操作一定要有个明确的依据，而这个依据就来自于我这一套仙人指路的智慧版。真的是这样吗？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今天为什么曾老师会告诉会员朋友多单要在11006停利出场，原因就在我们的仙人指路在8:45的时候他算出来的压力转折，也就是多单停利参考点刚刚好就是11006。你有没有看得很清楚？所以曾老师其实不是神，曾老师只是拥有一套这么好用的工具，所以我今天能够在一开盘知道多单要在11006停利不是没有原因的，是因为我有一个明确的科学依据，它叫仙人指路的智慧版。有了这个仙人指路的智慧版，你可以在8:45一开盘就知道今天多单要在11006停利之外，而且要预挂做空。所以今天假设你有仙人指路系统，你今天会在11006去放空，而且一笔单至少做两口大台子。我就问姐，今天多单做上去之后再放空下来，是不是100分的操作？当然是啊，各位你可以看得很清楚哦。如果今天能够再一开盘做多上去，11006给它出掉，再反手放空下来，今天根本就是新明的操作了嘛，是不是100分的操作？而这样的操作有没有可能发生？绝对有可能发生嘛。你只要有我的简讯，再搭配我这一套仙人指路的智慧版，你其实也可以跟神明一样的精准了。其实这一点都不困难啊，你可以做得到啊。好，那接着往下看哦。那这空单空到之后呢？那到底空单要在哪里停利？各位，我刚刚不是给你看了这一通扣讯吗？你看哦，这是8:45:38，我今天一开盘给我们全部会员的讯息哦。今天的市价多单的压力停利点在11006，那空单呢？市价空单的支撑点停利点在哪里？10933啊。各位，这个就是我们一开盘给会员的扣讯啊。所以你会发现到曾老师的扣讯真的是市场上很多人在参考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是能够实战的扣讯，它不是解盘的扣讯。我能够告诉你多单要在哪里停利，我同时也能够告诉你空单要在哪里停利。一些点位并不是我靠猜测的，我讲过了，我今天一节目一开始我就告诉大家，你操作棋子你绝对不要猜测，绝对不要猜测，你完全要有依据，而且这个依据是 AI 人工智慧的一个依据，是科学的依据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今天8:45:28全体会员的讯息，空单停利点在10933。他现在问题来了，今天的最低点只来到10937，他并没有来到10933。好，那这个空单怎么办？这空单怎么办？很简单，我一定会告诉你怎么处理。来，各位，来到了11:28，我提醒会员朋友，所有软体的转折点部位，我们一律呢只操作当冲，完全不要留仓，只要没有打到25点的停损，一律怎样收盘价出清，我们明天再做就可以了。所以你会发现到，今天你只要跟曾老师的扣讯，再搭配曾老师的仙人指路智慧版，你就可以赢得很轻松。怎么赢？首先一开盘你会做多，来到系统规划的压力点11006，你是不是可以轻松掌握到54点的机会？接着软体会员在11006放空，一路到收盘给他平仓掉，是不是再跌他132点？这两段交易加起来，它是不是叫做涨跌186点？各位，操作有很难吗？并没有很难，你只要掌握到对的方法，你就可以很轻松的迎战。那到底什么是对的方法？我讲一概，第一件事情，你的方向一定要对。比如说像今天早上，我们举一个例来说，如果你一开盘就会放空的话，虽然说后面这个跌下来，但是你的空单会在高点停损掉。好，所以你的方向绝对不能错。好，那如果说你一开盘方向站对了，你跑去做多，
还不够哦，还不够哦，你必须要知道这里是高点转折，你的多单必须要在这里停利掉，那个才能够叫做一个成功的操作。所以我为什么要告诉你这两件事情要做到？因为光做对方向是没有用的。你看，像今天早上一定有人跟我们一样做多，可是这个地方他不知道要跑，所以呢，你的多单可能在这里没有跑，变成怎样赔钱出场？你了解我的意思吗？所以方向跟转折是一样重要的东西。那如果你结合了方向跟转折之后，你就会发现真的可以赢得很轻松。像今天你是不是可以做两趟对两趟，两趟交易加总共计涨跌186点，哦，是不是很简单？所以在这个地方，曾老师为什么每天上电视？我为什么说我可以帮助你？我要怎么帮助你？很简单，多空方向你不需要猜，借由曾老师的专业判断，哦，你会很清楚的知道今天早上要做多还是放空。那高低转折也不需要你猜，因为它会在8:40，你就会事先预知，透过仙人指路的精准运算。所以讯息结合软体，我们是十拿九稳啊。为什么我可以叫做亚洲期王？讲期货讲到现在，我已经讲了超过5年了。为什么投资朋友都需要我？因为我才能够真正帮助你。透过这样的一个操作，十拿九稳，甚至于我要告诉大家，各位，时间真的已经不多了。这个打五折的优惠，只到明天，哦，就到明天喽。7月31号下午5点截止，这已经讲很久了。8月份过后，也就是这个礼拜三，8月1号开始，我们的会费会做一个调整。所以我希望这两天大家跟真的赶快，哦，加速脚步，赶快加速脚步，利用这个50%的机会，哦，50打5折的机会，你一半，我一半，咱感情才袂散。跟一行，我搁上你一行。你可以选择我们的扣讯，我再加赠你这样操盘软体。操盘软体就是这一套仙人指路的智慧版。了解我的意思吗？所以利用今天，哦，最慢明天下午5点，哦，7月30号下午5点，务必要跟上曾老师的脚步。如果你是真的想要在期货市场上赚到钱的话，一定要跟我们联络，把握最后的机会。我们这边先稍作休息，到这回到节目现场，谢谢各位。地震了，怎么办？一趴下，二掩护，三稳住，抓住桌角。更多防灾常识，请上台湾抗震网。迎战旗帜，当冲操作，你必须用对方法，跟对专业人士，用对专业工具。迎战旗帜当冲欢乐组合套餐，期王当冲讯息，期王操盘软体，两样商品选一项，3个月38800，两项商品一起选，3个月48800。迎战旗帜刻不容缓，是立即要做的事情。速拨迎战专线02-2578-3777，2578-3777。迎战旗帜当冲操作，你必须用对方法，跟对专业人士，用对专业工具。迎战旗帜当冲欢乐组合套餐，期王当冲讯息，期王操盘软体，两样商品选一项，3个月38800，两项商品一起选，3个月48800。迎战旗帜刻不容缓，是立即要做的事情。速拨迎战专线02-2578-3777，02-2578-3777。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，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，让自己沉淀，享受这片刻的宁静。Choose your own life， 鹅牌气密窗。分手？不，不要。从现在起，3个要，5个不，预防禽流感。勤洗手，确实消毒。鸡肉蛋要熟食，要买合格标志的禽肉蛋制品。不生食，不购买，不自行宰杀，不喂食，不接触。3要5不，勤防护。人间处处有晴天。欢迎回到节目现场。上半段分析过了期指今天的当冲操作之后，下半段来看一下股票的操作。那今天加权指数呢是以震荡走低的盘势做收，我们可以看到加权指数今天是下跌42点，那成交量呢1252亿。那这个行情，我相信大家到今天收盘都看到了，它已经来到了11000点，哦，11033，下跌42点。在这个地方，很多投资者都千百个理由，为什么？主要是因为认为涨多了嘛。11000点认为是一个怎样高点，不敢去买股票。
如果说你有这样的想法的话，没关系。如果你真的有这样的一个想法，不敢买股票的话，那其实呢，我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要告诉大家。什么事情呢？来，各位来看一下。我说今天啊，我发了一个call讯给我全部的会员，大盘已经来到了11000点，在这个地方，我相信有很多投资朋友都认为是高点，不敢买股票。亲爱的投资朋友，你是不是也这样想？那如果你的想法是这样的话，请你继续听我讲下去。我说来到这个地方，如果你真的认为它是高点，你真的不敢买股票了，没关系嘛，我们可以换一个方式嘛。来，各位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其实参与股票市场的目的，你就只是为了要赚到钱嘛。如果说你真的在这个地方不敢买股票，那为什么不去空股票呢？为什么不去空股票呢？为什么不空呢？也就是说，当你认为不敢买，是因为你觉得高点到了。既然高点到了，那我们可以换个方式嘛，去放空股票，照样可以赚钱嘛。你懂我的意思吗？来，操作它只是一个赚钱的手段，操盘啊，它只是一个赚钱的手段，不需要拘泥于非要做多股票不可。股票呢，它也能够借由放空来赚到钱。我等一下会讲几档股票哦。只要愿意改变一下操作习惯。什么叫改变一下操作习惯？有些人他没有习惯做空，但是我认为这是不太对的。因为股票市场里面，金融市场里面，它本来就是多空循环。好，期货也一样嘛，股票也一样嘛。那既然它是多空循环的话，为什么一定要拘泥于做多呢？你可以改变一下习惯，你照样可以怎样，换个方向也可以轻松赚到钱嘛。各位，这个2327的国巨我讲了多久？8163的达方我也讲了多久？而这两档股票，我们的 VIP 重压会员全面放空，电视上我也公开说明的依据跟理由，我等一下会再讲一遍哦。我等一下会再讲一遍。所以来到这地方，如果你真的不敢买股票，你认为是高点，那为什么不改变方式？你的目的是为了钱嘛，并不是为了真的要买股票嘛。那到底要怎么样才能够赚到钱？很简单嘛，你来看一下这国巨，我们今天来看一下、哦、国巨啊，被动元件啊，今天全部呢兵败如山倒。我们来讲国巨就好。国巨今天下跌93块，我相信很多人都会分析，但是分析归分析，分析没有办法真正赚到钱，真正要赚到钱是要透过实战。那这档股票我们有事先分析给大家听，绝对有啊。今天跌停板的，很多人拿出来讲，很多人拿出来骂，问题是他们真的有赚到钱吗？我认为没有，甚至有些人不敢讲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们都是怎样被动元件的多单啊，那当然不敢讲啊，对不对？现在也不知道该怎么处理，会员呢惨不忍睹。可是曾老师是怎么告诉大家的？来，我们先看7月27号，今天的新闻头条，被动元件涨价。各位，那一天我还有跟你讲，被动元件那一天涨价，涨的是日本的高阶的怎样被动元件，不是像我们这一种中低阶的被动元件。我的看法很简单，手中有的最好怎样趁利多出，有没有？我是不是有叫你出？长时间不容易大涨，把焦点转移到低基期的股票，它有大赚的机会，像这一档股票嘛，对不对？这是7月27号告诉大家。而在更早之前的7月17号，各位，这个图明不明显？一个 M 头成型，这叫怎样？技术分析里面的这样高档。那这高档要干什么？我相信已经很清楚了吧？那我有没有在节目上公开的告诉大家？有嘛？而且我是不断的提醒，我从6月已经告诉大家，现在已经7月底了，我不断的提醒 ，Line 也提醒，电视上也提醒，要避开，要避开，要避开。而这一档国巨为什么最有资格讲？因为当初我是从350块一路买到900块，获利了结下车之后，现在我反手去放空它。所以谁最有资格讲国巨这一档股票？当然是曾英杰嘛！我不但讲，我不但分析，甚至于我还带会员朋友去放空大赚。证据在哪里？我等一下给大家看。来，各位。甚至我告诉大家为什么国巨，好，这是技术面嘛，技术面 M 头成型嘛，这当然不能买嘛。很多老师都在这个地方叫会员拼命买，反正输也不是输他家的。这个地方不叫会员买，这个地方不去讲，涨上去了，涨一大段了，发现这个股票真的不错的时候，才在高档地区去买。我说这是很多台面上老师的做法，我是在这个地方买，这个地方卖，这个地方开始空。各位，我为什么要空它？我甚至还告诉他，当初宏达电更正。当初呢，国巨在买库藏股的时候，我告诉大家，它绝对会下来。为什么？买库藏股不是要救股票吗？为什么会跌下来？因为我举了这个宏达电的例子，宏达电当时最高价也在1300块，跟国巨一样。可是他在民国100年的7月份买了10000张库藏股的时候，以及在12月份买了10000张库藏股，总共买了2次，2万张哦。你听足听哦，最后这支股票为1300落到剩40几块。1300块，那个存40几块，所以你说买库藏股一定可以救股票吗？不一定，大部分都是失败做收。你想想看，现在的国巨才买它4500张，各位，它未来会跌到哪里？4500张怎么救啊？
连20000张都救不起来。我不是讲得很清楚吗？20000张都救不起来，啊，国巨敢有可能救起来？无可能嘛。所以这支股票，我就跟你讲啊，我袂阁买啊，我也去甲伊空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我是不是在7月26号告诉你，我们重压放空，这是第二次哦。等一下我讲第一次，来 VIP 重压会员 ，VIP 重压做空2327的国巨，今天有机会来到压力区，挂价940元放空2张。各位，当天最高943，7月26号，这7月26号，我们就是在这一天空的，涨上去之后高点，很多人去追，我们却是在这里布局空单，这看到好啊，散户就喜欢去追，这个就是很多散户做股票的一个习惯。那我们空了2张，为什么要空2张？因为我们资金是大概抓200万，你资金只要200万，我就带你空2张。好，各位，之前我们有去放空它，950块放空它，850元出场做一个隔日冲，是不是价差马上就可以看到20万？我是不是告诉你这样赚才会快？而且我甚至讲在前面，我还会再空。果然来到7月26号，我们940元空它2张。各位你可以看到，今天各位我们并没有出，今天跌停了，请拉近，840块。你可以去看我上个礼拜五、礼拜六、礼拜天连续3天的节目，我一定有告诉你，被动元件只能空不能买。被动元件只能空不能买，除了国巨这档股票，我这一次空两趟，第二趟940，今天剩3840，价差100块，2张是200块，20万，上一次也是20万，2趟40万，你只要200万的资金，其实呢，这样做2趟已经多少了？已经40万了呢，已经20%了呢，而且天数不用多呢，天数真的不用太多呢。再来，达方有没有去空？有啊，7月18号我们就重压放空，怎么空的？来，我都讲在前面，8163的达方。开盘后挂72元，放空至少30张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是我们重压会员，重压单股会员，约略的200万的资金。我今天要告诉你的是，如果你在这个市场里面，你真的不敢买股票的话，其实放空也是一种赚钱的方式。那如果你真的不会放空，你也不晓得要放空什么族群的话，你来找我就对了。因为电视上我公开告诉大家，就是被动元件，对不对？那空完呢，各位你可以发现到，简简单单、轻轻松松，2-3天过去之后，72块放空30张。一张呢14块半，当时7月20号来到57块半，各位一张就14块半，一张14块半，30张就是43万。做股票你哪要探进，你不但要会做多，你要懂得放空，你要找到能够放空的标的，像现在可以放空的标的就是被动元件。而这个我绝对不是第一天讲，各位7月18号那一天，今天呢不好意思哦，今天已经更多了，请拉进，跌破了57块，达方今天也跌停哦，来，当时57块半就已经40几万哦，今天还跌破了57块，收在56块9，是不是超过这个了？所以我就跟你讲，我什么话我都习惯讲在前面，而且除了分析之外，我一定要配合实战，因为如果没有实战，光分析的话，那是不可能赚到钱的。所以我的电视节目为什么一直从头以来，我都很强调实战、实战、实战，因为每一个人来到这个市场上，你的目的就是为了赚钱。好，接着我们再来看奇力新，今天也跌停哦。奇力新我之前还告诉你哦，这一档股票比国巨更严重，因为它是三尊头。国巨是 M 头，然后奇力新它是三尊头，它会跌得更凶。如果你的资金不够空国巨的话，你可以空奇力新啊，对不对？你也可以去空什么达方啊，这些股票它的股价并没有像国巨那么高啊。所以呢，看我的电视节目，你绝对是有收获，至少你不会去买被动元件嘛，你懂我的意思吗？好，再来讲到各位，再讲到这一档股票，好、哦，阳明光，之前也是我们重压会员的。7月23号，让我们现买现赢。我说这些都是我们重压会员在做的事情。重压会员强调就是重压，你200万以下的资金就是只有操作一档股票，就是做一档。那当初我们做多的股票叫阳明光嘛，你来看哦，这个要会买也要会卖。当初买了16张，也是算过了，资金大概呢是200万左右。7月26号，你看我出了漂漂亮哦，136块半，我们请会员呢在135块全部出场。这个证据你可以去看一下我之前的节目。7月26号那一天，我一定有告诉你我出掉了。恭喜咧，阳明光哦，今天出清，120块进场，135块进场，几天的时间也24万，结果你可以看到今天跌多少？跌7块。所以股票你要会买，你也要会卖，不是买了之后就傻傻抱着，完全不理它，不是这样。哦，会买也要会卖。那这个稳茂呢，今天又继续跌下来，我相信有很多人一定不知道该怎么办。这地方我要告诉大家，我们还没有进场买。我说这档股票我不会去空它，我在等它的买点。所以如果你真的要买股票的话，我已经锁定好稳茂了，我也在电视上告诉大家，持续破低点，我心中有解救方案。今天有 PA 三雄的，你来找我，我自然就会帮你。好、哦，我希望今天呢有 PA 三雄都来找。还有，你手头上有套牢的被动元件，
你不知道在什么点把你的被动元件呢给它解套的话，麻烦今天你跟我联络，我希望今天我可以帮助到大家。好，今天虽然只有跌四十几点，可是很多股票都跌停了，尤其是被动元件啊。手头上有被动元件，你不会处理的，你不会做的，欢迎你来找我，珍妮姐会尽全力的来帮助你。我希望今天所有的人看到这一集节目的时候，不管你的股票现在套多深，你都可以来打一通电话来跟曾老师联络。曾老师希望能够尽我最大的能力来帮助大家。最后祝大家明天操作顺利，我们明天同一时间见，谢谢各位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订阅运通财经台，任何时间任何地点一机在手，走到哪看到哪， YouTube 24小时线上直播最及时，分析师精准盘势解析，随选随看真方便。 YouTube 运通财经台频道，随时随地和您 online 在一起。还在使用传统股票操盘软体吗？每天股票一堆，乱枪打鸟，无法选择，这是你的现状吗？曾老师智慧型手机单股系统，今天进场，明天上涨，未来更强，精选单股一枝独秀，帮助您更有效率操作股票。曾老师操盘系统，让你拍拍手，鼓鼓掌，速度快，钞票进口袋。致富专线0800-370-888，0800-370-888。是否常常顾前顾后却屡战屡败？今天进场，明天立刻套牢。您是否为了选股伤透脑筋，总是小赚大赔，不知所措？曾老师股票操盘室透过专人清代精选持股，带进带出，帮助您反败为胜。对的时间，对的价位，买到对的股票。曾老师帮助您赢到股股涨。致富专线0800-370-888，0800-370-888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王子曼。即使高速公路应保持安全距离，在国道上小型车请将速度除以2，大型车请将速度减20。进入雪山隧道时，以前车保持两个蟹形线，或是以前车保持两个消防栓的距离，这是大约50公尺的距离。